一个都不能放过。原来你要找墨者。 是李军，他们想修复这尊机关人。天下地灵！哟，是个小伙子呢。在战平定绿林贼党之后，师兄取路的太平之事也不远了。 小墨就是一群假货，唯有师兄才是真正的墨者。阿兄，你看，糟了，香儿，目标就在眼前，必须拼搏一把。